项目原型图工具有非常重要的作用，尤其是在 APP 项目开发中，对于整体需求的表达是必不可少的工具。相比于传统的文档需求，图形加文字的表达可以更清楚地表达需求，让客户清楚地明白软件功能有哪些，最后的界面是怎样的。因此，越来越多的软件项目开始使用原型图工具。今天和大家介绍一些常见的工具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。北京木奇移动技术有限公司，专业的软件外包开发公司，欢迎交流合作。以下是一些常见的工具及其主要功能。一、XRP 功能，交互式原型设计，动态内容和条件逻辑，自定义组件和模板，协作和版本控制 ，HTML 和 CSS 代码生成。二、Sketch 功能，矢量图形设计，符号和样式库，响应式布局和自适应组件，插件和扩展，协作和版本控制。三、Adobe XD 功能，矢量图形设计，交互式原型设计，响应式布局和自适应组件，协作和实时预览，集成 Adobe Creative Cloud 套件。四、Figma 功能，矢量图形设计，交互式原型设计，符号和样式库，实时协作和版本控制，插件和扩展。五、InVision Studio 功能，矢量图形设计，交互式原型设计，动画和过渡效果，响应式布局和自适应组件，协作和实时预览。六、Balsamiq Mockups 功能，低保真原型设计，拖放式界面，符号和模板库，协作和版本控制，导出为 PNG、PDF 等格式。七、Proto.io 功能，交互式原型设计，动画和过渡效果，自定义组件和模板，实时预览和分享，集成其他应用。八、Xpid 功能，矢量图形设计，交互式原型设计，动态内容和条件逻辑，协作和版本控制 ，HTML 和 CSS 代码生成。九、Marvel 功能，交互式原型设计，拖放式界面，符号和模板库，实时预览和分享，集成其他应用。十、Justinmind 功能，交互式原型设计，动态内容和条件逻辑，符号和模板库，协作和版本控制 ，HTML 和 CSS 代码生成。这些工具各有特点，可以根据团队的需求和偏好选择合适的原型图工具。